其他的不要，梦想糕点，糕点，糕点那不叫梦想了，糕点就叫痴人说梦。我现在开始，现在不行。OK， 我现在把家里奥迪刷撞我的伙伴，可以跟我是同一个年代的人。小时候玩那个溜溜球，就是奥迪刷撞我的伙伴。我小时候一直以为奥迪车就是奥迪刷撞，长大了才发现好像他们不是同一个东西。那主播收入不算，你以为每个主播都赚钱？想什么呢？这个车真是这个样子，还是要理智一点的，不要为了一时的冲动，理智一点，理智一点。真的坐在跑车里哭，真的在哭。保养费，包括你就算不开，你放在那都是保养费。就这辆车你买回来，每天都在烧钱，你不开它都在烧钱，这个概念。还希望大家理智一点。看一下，周琦，你在干嘛？一点伤害你不跟。周琦是自己人吗？哦，不是自己人。哦，周琦不是老板。周琦，你玩的不行呀，周琦。怎么回事？十，回城。对对对，这句话就，对对对，讲得很对，讲得很对。甄姬要是老板怎么办？甄姬要是老板，那就对不起，我刚刚说话确实有点大声，对不起。老板永远没有错，错的只能是主播，这叫高情商，知道吗？为什么要有车有房？就我这张脸，兄弟们，我找女朋友那都不是靠钱，知道吗？我没钱，没车，没房，没钱，我靠的是什么？脸，知道吧？太低级了！主播，你没车没房，怎么找女朋友？你需要脸够了，就我这一刷这一张脸。去，兄弟，面压全场。
板要什么车，颜值就是有气。又多又烦的人啊，开玩笑开玩笑。大家右下角那个29秒，还有29秒和3.4，大家可以参与一下，参与一下，参与一下，还有29秒钟啊，1毛钱就可以参与了。为什么不露脸？露脸这个东西我之前有跟他讲过，就是主要是我露脸我不可能下线，因为我说句实话，就是我现实当中，你要是赚到了我，你就会知道我是一个没有话那么多的人。我现在很怕的一点就是，我要是露脸了，我就不可能像现在这样这么活泼的跟大家讲一些东西了吧？比较腼腆，我比较腼腆，就现实当中比较腼腆。我不是不敢露脸，也不是怕长得丑，老粉丝都知道我长啥样，我不是没露过脸。就是露脸直播的话会有点我不知道怎么解释那种感觉，因为我跟他讲我最开始做主播这个东西没有人带我的，我当然就觉得因为我现实当中是一个属于那种人的，就你要是跟我玩好了，我和你很熟了，我什么都跟你玩，我什么都能跟你玩，但我要是刚认识你，我没有办法是那种自来熟，也没有办法就是一下子就跟你哎呀什么都能讲，我属于这种人你知道吧？所以我刚开始做主播，就是我觉得在网络上面别人看不到我长什么样，但是我讲的话就是能给他们带来快乐，带来很多东西，我玩游戏能给很多人看到。我做主播的初衷是为了我要赚多少钱，我要干嘛干嘛，就是希望我能有我自己的粉丝，我的粉丝能认识我，能知道我，对赚多少钱其实真的没有什么概念。我没有说我赚主播我要赚够1000万我就不播了，或者说我要赚够几百万或者说几十万我就不播了，我从来没有这个概念。我的概念就希望我的粉丝能看我直播快乐，然后也有更多的人能通过这个平台，通过一些软件能知道我这个人的存在就够了。我最开始直播的初衷就是这个，就像现在直播间，就算我有时候可能我一场直播下来，说句难听的，有时候我一场直播下来可能我就收50-60块钱的礼物，实话，但是我只希望我无论收多少钱的礼物，我也能在直播间跟大家嘻嘻哈哈的。真的，我记得上个月包括这个月，有时候真的一天下来我就收50块钱的礼物，就等于我这一天我赚钱啊，我这一天可能我就赚个10几块钱。所以你们不要觉得说我播6个小时，哎呀，主播很赚钱。说句实话，主播赚，像我这种主播赚钱就是靠大家的礼物，这是实话。工资真没多少，工资我跟大家讲了，你去发个传单都比我工资高。所以大家真的不要觉得主播赚钱很多，赚钱多的主播少数，就像之前出的报道，只有0.9%的主播能月入10万。你想想现在这个网络有多少人做主播啊，才0.9%能月入10万，月入6位数，很少的。有时候对于我这种主播来讲啊，一天直播下来我可能就赚个10几-20块钱，但是我得播6个小时，但是我一天下来真的就是赚10几-20块钱，极其不稳定你知道吧。你像你们去公司上班啊，或者说去干嘛的，你们是可以拿稳定工资的，你一天就是200块钱，比如说你一个月6000，你一个月就是200-300块钱，你一天就是200-300块钱。像我可能有时候多的时候，我可能一天1-2000块钱，也可能1-200块钱，甚至有时候一天10块钱。但是我每天都得播6个小时，都得跟大家嘻嘻哈哈的。这也是我以前跟我一个表弟说的话，你们千万不要觉得主播这个行业很赚钱。
他只是做起来了很赚钱，就像你做厨师做到了厨师展，做到了米那个什么米其林级别的人物，你到每个店去都赚钱。就像主播行业里面的头也是一样的，就跟米其林，你要是米其林什么三星什么的，你做菜贼好吃贼牛逼，你也能月入百万，你知道吧？就是这个道理的。但所以说你不要觉得说我只要做主播我就能赚钱，我只要做主播主播就贼有钱，不要有这种概念，知道吧？你们去打个工都比主播赚钱多，懂吧？开开心心就好。也是今天喝多了才跟大家讲这些，大家就对吧，看直播就希望无论我直播间有黑子什么的，有时候对吧我们娱乐一下，有时候喷喷也无所谓，希望大家无论在看我直播的时候还是看别的主播的时候能那个啥一点，能不要那么有那个就带着那个觉得哎呀主播赚钱比我容易我就要喷主播。很多主播他能做起来完全就凭借他的耐心，没有人他一播就很成功，每个主播成功的背后他付出的很多东西都是大家看不到的，知道吧？有些主播他播六个小时，他可能以前直播的时候播六个小时，他私底下看视频学东西可能需要五个小时六个小时，很多这种东西的。你不要觉得主播很容易，难的，主播很卷的，知道吧？所以对所有主播都希望大家能善待一点，口下留情，无论对我啊还是对很多娱乐主播呀还是技术主播呀，都口下留情，真的口下留情都挺不容易的，实话只有你做了这个行业你才能知道主播的不容易。好了，我们回归游戏吧，对面不行呀，好，希望大家没点订阅的帮忙点个订阅，没送免费虎粮的送上虎粮啊，虎粮是免费的。然后这边要是还在上学的学生们就不要给孩子刷礼物了，我们就看看直播啊，刷刷免费的虎粮啊就好的，不用往平台里面充钱给主播刷礼物，等之后赚钱了再给主播刷。小心小心，一波一波，秒杀诸葛亮，哎呦可惜，手机。